感谢各位回到你宝贝的指甲频道。在这个影片里面，我们要回到指甲矫正的常见问题，来回答抠咬指甲是心理的问题吗？要回答这个问题，基本上呢分了下面这5点来和大家解释抠咬指甲到底是不是心理的问题。在我们影片开始之前，要提醒各位，我是林亚瑟，我在2008年成立了你宝贝指甲，到现在都还在哦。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麻烦各位按赞、订阅小铃铛，并且分享影片哦。主题开始，抠咬指甲是心理问题吗？它是心理问题，也是基因问题，更是皮肤问题，以及变形的指甲问题。这个答案怎么这么文绉绉啊？好了，我们慢慢解释。抠咬指甲在心理方面的问题，抠咬指甲通常都是自小就开始咬指甲的，为什么呢？第一个，小时候来自于父母亲的压力；第二个，从小课业竞争造成的焦躁；第三个，出社会之后呢，工作上庞大的磨难所以造成第4点，对自己的不满、自卑。这部分属于心理的部分。基因方面有哪些可能的问题呢？第一个，有可能是身体的末梢循环本来就比较差，他的手跟脚都比较容易干燥、红肿、发炎。另外也有些人呢，他是自体免疫系统比较有一些问题，所以呢可能会有天生过敏的现象。再来是有一些人从爸妈那边遗传到就是天生指甲短、甲床短。皮肤方面可能有哪些问题呢？第一个，最常见到的日常保湿不够；第二个是过度使用清洁液洗手，有些客户非常爱洗手，一天可能要洗20-30次，那就会导致皮肤的问题，甚至延伸到指甲上的问题来。第三个是工作上面常常碰油碰水，容易伤害皮肤，例如说餐饮业、饮料店都有这个问题。第4呢是重度手部工作者的破坏，有一些工作呢会利用到大量的手部工作，例如说护理师、医师，或是模型，或是有些运动员之类的，这都会造成皮肤上的问题。再来呢是已变形的指甲。什么是已变形的指甲？指甲因为甲床肿胀，所以指尖肿胀的皮肤就长期挤压，导致于指甲变形，最后变成什么呢？变成飞甲或扇形的状况。当你的指甲变成飞甲和扇形的时候呢，指甲前端就会比较软，而且比较容易断。怎样？太学术了吗？那我们举几个类似的例子来说明一下，不要讲这么文绉绉。指甲问题和很多人身上的问题也是很类似的，例如说，第一个，太胖要减肥；再来，抽烟喝酒要戒除；第3个事情是读书不厉害，也是个大问题。太胖要减肥，当然遇到的问题是，第一个是心理上爱吃嘛，不忌口嘛；第二个，生活上熬夜不运动嘛；第3个，基因上易胖代谢差嘛；第4个就是长期胖，所以细胞撑大，减完肥也容易复胖嘛。所以说太胖它是有很多原因的，但是有一些人会说，只要心理因素够强，心理上不要吃就好了嘛。是啊，可是我就搞不定啊。所以说减肥有运动教练，有饮食教练，甚至还有医院的减肥门诊去协助我们。抽烟喝酒的问题，为什么会有烟瘾跟酒瘾？那就是因为心理上需要麻痹，再来是他的生活上面没有适当的调剂。另外，医学也有研究出来，成瘾的基因也是会遗传的。再来是尼古丁跟酒精一旦上瘾了之后，当然就很难戒除。有些人会说，抽烟喝酒就心理上的问题，克制住就好了嘛。可是有烟瘾有酒瘾的人都知道，心理上面想要戒，那也不见得真的戒得掉。所以有时候我们会靠着这运动的协助会靠着这尼古丁贴片的帮忙甚至在医院里面呢，也有这个戒烟或戒酒的一个疗程，它也是需要第三方去辅助的嘛。再来，我们提到了读书不厉害。读书不厉害有几点。第一点，心理上偷懒不认真嘛。当然有可能是你的头脑本身就不够聪明，当然也有可能是因为老师不够好，教法也不对，长期累积下来就变成从小基础没打好。一个资优生当然会跟你说，好好读书就行了嘛，别讲这么多，心理上肯读书肯努力就好。可是实际上做到的人不多嘛，所以我们是不是会去补习、换老师、请家教，可能会出国读书，换个环境来做处理。接下来我们回到了抠指甲是心理问题吗？当然不只是心理问题啦。如果说意志力就能够解决的，那就不是问题啦。你的心理素质够强，
减肥你就可以忍住不要吃啊，烟酒就克制住，就不要上瘾，就不会去碰它啦。学业呢，只要你心理够强，你就认真读书，你就得第一了啊。另外，如果心理因素够强，那指甲不就不抠不咬，好棒棒了？可是就是因为自己无法做得好，所以才需要外界的帮助。好了，那我们回到指甲的主题来看，今天就是因为无法在心理上克制自己破坏指甲，所以才需要外界的帮忙。这个社会上大多数人没有咬指甲，所以他们可能会给予这些咬指甲的人一些异样的眼光。可是要和各位说，不要被异样的眼光打败。如果每一个人心理素质都这么好，那么每一个人都是瘦子，都很健康，都不烟不酒不赌博，而且每个人都台正青椒，年薪破百。今天就是因为每一个人都会有一些他心理上的弱点，所以才需要外界的帮助。所以回到这边，抠咬指甲是心理的问题吗？是，它是心理的问题，可是它也是基因的问题，也是皮肤的问题，也是因为变形指甲而造成的问题。如果说今天抠咬指甲是从小的心理因素而累积而成的，而你无法克制的话，那就找医师处理咯。找偏医师没办法怎么办？那没关系啦，也可以来找李宝贝来聊天啊。如果说今天你的抠咬指甲是因为天生遗传基因的问题，那么奉劝各位不要怪父母，因为父母亲有个一手可以抠就偷笑了，对不对？还要嫌他们。如果说今天抠咬指甲原因是因为皮肤干燥、指缘红肿，那很简单啊，把日常保湿做好了。但李宝贝，我们但是建议各位使用指缘油跟万用膏，一天涂10次。好好的把皮肤顾好。不过，如果说你自己有办法找到更适合的产品，那也 OK。再来是什么？变形的指甲。看一下什么是扇形？扇形就是指甲越往前长得越来越快。什么是飞甲呢？就是指甲越长越往上飞。像右边这张图可以看到，指甲其实不是平平的往下长，往前长之后呢，而且越长越翘。这个是飞甲。再来是歪斜，就是指甲两边长得不一样，歪了一边。这些扇形、飞甲或指甲歪斜，其实都会导致于指甲软、脆弱、易折。变形的指甲其实才是抠咬指甲的人最大的困扰跟最大的症结。这时候来一下亚瑟名言：指甲形状不完整会导致指甲前端变软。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来展示一下亚瑟纸张解说时间。在开始写作之前，先告诉你答案啊。一张薄薄的纸，只要它的形状对了，结构也会变强。接下来我们来找张纸来示范一下。耶！我们再拿一张薄薄的纸来做示范。一般的指甲呢是有弧度，像这样漂亮的弧度的时候，这个时候这个纸就硬，它就不容易被折到。可是如果说你今天你的指甲前端变成扇形，就是一开始的时候呢比较细，到后面变得比较宽的时候，那你就会发现这个纸的这边就变得很软。有没有看到？它就变得很软。所以扇形指甲前面就会软。那另外我们刚才提到飞甲，长到最后呢是往上翘的，像这样。那这时候真的是更软了。如果指甲歪斜，就是指甲没有一个这么漂亮的弧度，它长到旁边去可能歪这一边，那这使得指甲的某一边变得特别的软。可是呢，如果说今天这张纸它有一个完整的弧形的话，那它的硬度、韧度就变强了。你的指甲也是这样子啊，只要你的指甲形状正确的，那就 OK 了。很多客户呢会跟我说，他的指甲从小到大天生软、天生薄、天生容易脆。可是实际上啊，真正指甲超薄的人非常的少，大多数人都是指甲形状的问题。抠咬指甲跟破坏指甲该怎么办呢？那我们就会推荐你指甲矫正计划。指甲矫正计划包含了人造指甲与基基保湿2个部分一并进行。指甲的部分呢，我们会使用矫正型的凝胶指甲，调整跟处理指甲的形状。一般来说，大概持续6到12个月，可当然也有人更长哦，不一定的哈。那我们提供了短时间的外部协助，让你的指甲形状能够恢复正常。另外呢，我们呢还需要各位呢能够做好日常的保湿，并且去维持指缘的健康。当然了，我们建议大家使用指缘油跟万用膏啊。可是这个部分啊是一辈子的自我照顾，也就是说呢，把你的皮肤顾好，那是咬指甲的人一辈子都不能够轻忽的事情。接下来到了不可避免的结语时间啦。抠咬指甲的原因有哪些呢？有心理的、基因的、皮肤的以及变形指甲的因素。
如果说但是心理的问题其实靠意志力就可以自己搞定，那就不是抠咬指甲的问题啦。即使你咬了很多年之后，靠意志力克制住它了，变形的指甲依然需要外力的协助。来，我们看一下下面这张图，这是那个客人第一次来我们这边照的照片。他以前有咬指甲，后来靠意志力克制住他自己的，可是一些已经产生的变形是改变不了，是无法靠自己的身体修复的。例如我们标志出来的飞甲，以及我们标志出来的扇形，另外还有指甲长歪，也是他自己无法靠自己的自身去做处理的。所以咯，摆脱抠咬指甲，请让专业的来。我会帮你做短期的人造指甲另外呢，长期的日常保湿是你自己要去处理的。我们李宝贝呢，是协助您自己重回健康漂亮的指甲。今天的讲解呢就到这边，如果觉得还不错的话，请订阅、按赞小铃铛，并且分享这个影片给你身边会咬指甲的朋友哦。谢谢各位陪我到这边，大家拜拜。